天蓝色的车身，巨大的尾翼，丝滑而又时尚的车身设计，让这辆专门为纳斯卡设计的美式肌肉车可以轻松突破每小时200英里的时速，甚至一度改变了人们对于传统纳斯卡 Stock Car Racing 参赛车辆外观的认知。普利茅斯超级鸟诞生的前一年，同属克莱斯勒集团的道奇战马戴通纳便采用了类似的大尾翼设计，超级鸟便是它的姐妹款赛车。由于它们实在是太快了，纳斯卡在1971年不得不禁止它们参赛，道奇更是因此离开了纳斯卡长达30年之久。虽然只闪耀了短短的1个赛季，但这辆天蓝色的超级鸟形象早已深入人心。电影《赛车总动员》更是唤起了人们对这台空气动力学怪兽荣耀时光的回忆。而超级鸟故事的背后，则有这样一位关键人物，曾经的波音